清凉的风是上好的电风，嗯猪仔田是上好看的风景，嗯，水声甲鸟仔声是上好听的歌。伊就变做讲用这两段用台语安尼啦。哦，啊，搁有迄个讲金蕉园啊，啊，水沟啊遐开始，嘿，对。水沟啊是我的，就是讲我一般咧念就是讲，嗯头前哈用华语嘛哈，日日从日出到日落，和泥土亲密为伴的母亲，安尼讲。水沟啊是我的小身躯边，金蕉园是我的便所，竹仔脚是我困倒的眠床。没有周末，没有假日的母亲，用一生的汗水，辛辛勤勤灌溉泥土中的梦，在我家这片田地上，一季一季种植了又种植，日日从日出到日落，不知道疲倦的母亲安尼讲，清凉的风是上好的电风，猪仔田是上好看的风景，水声甲鸟仔声是上好听的歌。不在意远方城市的文明怎样嘲笑，母亲在我家这片田地上，用一生的汗水灌溉她的梦。多谢老师，多谢老师。这